感染支原体之后啊，一直咳嗽不见好转怎么办？教你2招轻松解决。一到春季啊，支原体就开始作妖了，尤其偏爱小朋友。很多孩子呢，一旦感染，白天黑夜咳个不停，稍微吹点冷风啊，咳嗽更是变本加厉。家长们看着干着急。支原体呢是原核生物界里头最小的微生物，但是它的破坏力啊不容小觑。它对那些能影响细菌蛋白质合成的抗菌药特别敏感，所以呢，解决咳嗽的第一招，用对药至关重要。支原体感染呢，我们首选大环内酯类抗生素，比如环酯红霉素干混选剂，它可是被列入儿童肺炎支原体肺炎中西医结合诊治专家共识2023年首选的用药。不仅呢抗菌活性强，身体的吸收利用度高，起效也快，而且呢用药不需要用3停4，也不会在体内蓄积，对孩子的心脏也没有不良影响，家长们呢能省心不少。那除了用对药啊，第2招就是饮食也要格外注意，因为支原体感染呢会严重的损伤呼吸道的黏膜，让呼吸道变得异常敏感，稍微有点刺激呢就引起剧烈的咳嗽。这个时候一定要忌口，像冷饮啊，或者是刚从冰箱拿出来的食物啊，真的是碰都不要给孩子碰。平时呢喝水也要喝常温的，像油腻的食物和甜食也要通通被打入冷宫。要是管不住嘴啊，孩子的咳嗽就会没完没了，恢复之路呢也会变得漫长又艰难。还有就是生病之后1到2周要以清淡好消化的饮食为主，可以呢喝点小米粥，饮食呢量是由少到多，循序渐进，等脾胃功能慢慢的恢复了，再逐渐的恢复正常的饮食。您了解了吗？